大家好，我是你的老朋友西安家庭维修老李。用户今天反映他家的热水器有烧焦的味道。这是一台强排热水器，首先要关掉天然气的阀门，然后打开水龙头。打开水龙头的同时，点火器直接点火，但是风机没有启动，这就出问题了。风机的作用是排出燃烧室燃烧的热量和废气，并且保证火焰在燃烧室燃烧。如果风机不旋转，里面的火焰就会从燃烧室溢出，造成不安全因素。热水器里面有好多安全装置，一般不会产生这种现象，但是这一台例外。这台机子的风压连接线被溢出的火焰烧成了焦灰，只有铜丝露在外边。那这台热水器到底是什么东西坏了？很显然是这个控制盒的控制电路出了问题，里边是一块电路板，控制这台机子的所有程序。只需要换上一个全新的强排电路板，就可以完美的解决这个问题。这台因为强排电路板失灵而产生故障的热水器已经修好，下期再见。